美国东部时间1月1号0时33分，美国新视野号探测器近距离飞越一颗编号为2014MU69，又被称为"天涯海角"的太阳系边缘小天体。这是人类探测史上最遥远的一次星际邂逅。新视野号探测器以每小时约5万公里的速度，从距离天涯海角仅3500公里处飞过。此时，天涯海角距太阳大约有65亿公里。比冥王星还要远，大约16亿公里。从新视野号传回的信息需要6个多小时才能抵达地球。